房子风水好不好，猫咪一看就知道。新房子如果还没有住过人的话，你想知道这个风水的好坏，可以带一只猫到这个新房子里边。如果说猫进了这个房子之后显得特别的兴奋，就可以长期居住，那说明这个房子的风水，也就是这个地气还是比较不错的。如果说猫进了这个房子就着急出去，那么这个房子的风水是不好的。猫咪是很有灵性的动物，它能够感知到人类感觉不到的某种力量。那如果说猫咪有这几个行为呢，可能是在救你，千万不要不相信。首先，如果你在遛猫的时候，猫咪突然对着某个人呲牙，你就要注意了，赶紧离这个人远远的。猫是可以通过人的眼睛、表情以及闻到的这个味道来分辨一个人的好坏。第二个，猫咪半夜不睡觉，一直对着外面乱叫，你赶紧起来看看煤气有没有关，插线板有没有明火，因为猫咪的嗅觉和听觉是人类的几十倍。毛孩子不会说话，只能用他自己的方法提醒你。第三个，当你要出门时，你家猫咪突然狂躁不安，去抓挠你的衣服，咬你的裤腿，各种阻拦你，反正就是不让你出门，千万不要犹豫，一定要改变当天的出行计划。这可能是猫咪预感到了有不好的事情要发生，它这是在提醒你。第四，如果猫咪突然变得很粘人，总是目不转睛地看着你，还会主动把它认为最好的东西都交给你，或者是自己躲着不愿出来，这个时候请你一定要好好珍惜这最后的时光，可能是猫咪要离你而去的迹象。另外，当猫咪出现这些情况，是它在向你求救，养猫人一定要注意，比如一天好几次的抓挠自己，啃咬身体某一处，包括像这样拖着屁股跑，在家里来回乱蹭，干吃不胖的情况，这些我相信90%的人都见过。这可不是毛孩子活泼好动，是他身上有虫子在咬他，咬得他很难受，你看着也心疼。要是去外面打虫，60、70、上百就没了。今天教你一个方法，一次只用1、2块钱，在家就能轻松解决，能把毛孩子体内外20多种寄生虫以及未成熟的虫卵幼虫给清除干净。很多有经验养猫人都在用，它就是惠胜惠清清，纯植物的，没有副作用，关键起效快还便宜，一瓶里边足足100片，够用大半年了。我把这个惠清清放在主页橱窗了，点我头像就能看到。学会了，分享给更多养宠物的朋友，他们一定会感谢你的。